蔡健雅是一个很奇怪的人。其实我觉得入围格莱美这个事情还蛮神奇的，我自己常常觉得，怎么去形容这个事情？入围之前的前2年，其实我本来已经想要退出这个行业。那到了美国的颁奖的现场，我才发现说，得奖者的技术人员其实他们很珍贵，他们都是50、60岁白头发的，很值得尊敬的一些前辈。所以我回来我就决定了，是不是以后有机会可以变成老师傅？我做到60岁、70岁还是继续做唱片。每个设计师都有他的设计的路线。我自己在台湾做设计的，我自己的路线还蛮喜欢去讲这块土地里面的一些我觉得很有美感的一些环境。这个很棒的地方都在我们的周遭，那应该好好去享受一下。其实我们跟很多人一样，是很边缘、很角落，可是上帝要丢礼物下来的时候，是丢到角落里面。